狒狒，如果我一无所有，你会爱我吗？你为啥问我这？你明知道我不会。如果我一无所有，你会爱我吗？肯定是越年轻越好，我也很在乎这个，但是我是觉得年轻代表的是一种生命力吧，我想留住它。问你个问题，嗯，如果要是我最后一无所有，嗯，你还会爱我吗？你现在有什么呢？